今天我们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皇帝，就是中国明朝的万历皇帝。他在位时间是整个明朝最长的，但有意思的是，他留给后人的不是什么丰功伟绩，反倒是一个巨大的谜团。你想想看，一个皇帝怎么会选择在自己的宝座上就这么消失了呢？所以今天我们就来一块看看万历皇帝这一生到底有多矛盾，多让人想不通。咱们来做个假设啊，如果一个国家的最高领导人有一天突然说，我不干了，撂条子了，会发生什么？你可能会觉得这不就是个脑筋急转弯吗？或者是个思想实验？等我要告诉你，这不是假设，这是真真切切发生过的历史。没错，说的就是这位万历皇帝。在他统治的最后整整20多年里，他就是这么干的，不上朝，不见大臣，不批文件，基本上就是把自己关起来了。他用他自己的方式对整个国家的官僚系统发动了一场史无前例的大罢工。你想想，皇帝自己带头罢工，这事儿有多离谱？好，那问题就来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一个手握最高权力的皇帝，怎么就在这紫禁城里头活成了一个谁也见不着的隐士呢？咱们得从头说起。先来简单了解一下万历皇帝，他在位足足有48年，是整个明朝所有皇帝里最长的。但你看他的执政生涯，就跟一部电影被劈成了2半一样，风格完全不同。前半段可以说是个勤奋上进的好青年，后半段呢就彻底躺平，啥也不管了。就是这种天上地下的巨大反差，才让他这个人充满了谜团，让后人一直在猜他到底经历了什么。要说他后来为什么那么丧，咱们就得先看看他刚开始的时候有多么燃。因为只有知道了开头有多么美好，你才能理解结局有多么让人唏嘘。你看啊，万历是小孩的时候就当了皇帝。刚开始那10年，有位特别厉害的老师傅，也就是内阁首辅张居正，手把手的教他，帮他治理国家。那段时间啊，整个大明朝可以说是蒸蒸日上。后来张居正去世了，万历开始自己说了算。你猜怎么着？他干得还真不错，亲自处理国家大事，打赢了好几场关键的仗，经济也搞得红红火火。那时候所有人都觉得，哇，这绝对是位未来明君的料啊。那么转折点在哪儿呢？到底是什么事儿让这么一个前途光明的皇帝180度大转弯了呢？答案其实就藏在一场几乎把他整个人都给压垮了的斗争里，这就是著名的国本之争，也就是皇位继承人之争。你看这个矛盾其实很简单，就是公事和私事的冲突。作为皇帝，他的责任是遵守规矩，立大儿子朱常洛当太子，这是传统，也是国家制度。但作为一个父亲呢，他又打心眼里偏爱另一个儿子，就是他最宠爱的郑贵妃生的老三朱常洵，所以他就想能不能破个例，废长立幼。他这个想法可就捅了麻风味儿了，这等于是在向整个文官集团的价值观和底线公开叫板。这两种想法可以说是针尖对麦芒，完全说不到一块儿去。在那些大臣们看来，皇上你做错了，我们必须得把你给掰回来，这是我们的天职。但万历皇帝呢，他觉得，这是我的家事儿，立谁当太子是我自己的事儿，你们这帮人凭什么指手画脚？就这么着，一场漫长的拉锯战开始了。这一拉扯就是10几年，把皇帝和大臣们的耐心全都给磨没了。那结果呢？结果是万历皇帝输了，在山一样的压力面前，他最终还是妥协了，不情不愿地立了大儿子当太子。但是文官们虽然赢了，这个胜利的代价却大到他们无法想象，因为万历皇帝开始报复了。他用的方法不是大发雷霆，而是一种更消极但破坏力也更大的方式。没错，就是我们前面说的，他开始了那场持续了20多年的大罢工。好，那我们来看看，当一个帝国的 CEO， 也就是皇帝本人，决定再也不进办公室了，这会带来多可怕的连锁反应。他这个罢工啊，还不是随便玩玩，是有一套组合拳的，一步一步的让整个帝国机器瘫痪掉。第一步，不开会，也就是不上朝了。第二步，不看邮件，送上来的奏折堆成山，他看都不看一眼。
但最狠、最致命的是第3步，他不批人事任命，也就是哪个部门的领导退休了或者去世了，这个位置就一直空着，他绝不签任何字任命新人。最后呢，他干脆只通过自己信得过的太监跟外界联系，把整个官僚系统给架空了。这后果有多严重？我们来看个数字。到了他统治的晚期，全国省级的高级官员岗位空了将近一半，50%。你想象一下，一个国家一半的省长、市长都没了，地方政府基本上就是瘫痪状态，那会乱成什么样？如果说地方上的问题已经很吓人了，那中央政府的情况简直可以说是触目惊心。你看啊，国防部、人事部的最高领导这2个位置空了快10年没人管，就连相当于帝国大脑的内阁也是长期人手不够。这叫什么？这就等于说整个国家的这台巨大机器，它的中央处理器，它的指挥系统已经名存实亡了。俗话说得好，出来混迟早是要还的。万历皇帝这种消极怠工，躲得了一时，躲不了一世。那么他欠下的这笔账，最终给整个大明王朝带来了多么沉重的代价呢？他种下的因，很快就结出了一连串的恶果。你想啊，没人监督，那贪官污吏不就乐开花了吗？没人领导，军队的战斗力自然就直线下降，国家的钱袋子、税收什么的也乱成了一锅粥。老百姓呢，对朝廷的信任也一天比一天少。但最要命的是什么？是当帝国正在从内部慢慢烂掉的时候，在外面一个巨大的威胁正在悄悄长大，那就是东北的满洲人。可惜根本没人理会。结果就是在万历皇帝去世之后，才短短24年，这个被他亲手搞得外强中干、群龙无首的大明王朝就走到了终点，灭亡了。可以说，他那场漫长的个人的无声抗议，最终变成了整个王朝的挽歌。所以你看，这就把我们带回了最开始的那个问题：当一个庞大的系统，一个我们所有人都依赖的体系，被那个最应该负责的人给放弃了，后果会是什么？万历皇帝的故事也许就是历史给我们上的关于这个问题最深刻也最让人背后发凉的一课。